现在再不起改革，我们的现代化事业和社会主义事业就会被葬送。实行改革开放是社会主义中国的强国之路，是决定当代中国命运的历史性决策。在全面建设小康社会实践中，坚定不移地把改革开放伟大事业继续推向前进。一个时代的精神常常凝聚在它的代表人物身上。2004年8月13日，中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胡锦涛来到四川广安，为刚刚落成的邓小平铜像揭幕。党的第三代中央领导集体核心江泽民同志亲笔题写了"邓小平铜像"五个大字。这是一个国家，一个民族，在向一位伟人、一个伟大的时代致敬。30年前，以邓小平同志为核心的党的第二代中央领导集体，顺应历史潮流，尊重人民愿望，做出了改革开放这个决定当代中国命运的战略抉择，并和人民群众一道开启了中国改革开放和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新的历史时期。今天来自四面八方的人们在这里瞻仰伟人风采，他们仿佛是在寻访历史的踪迹，解读历史的真谛，又仿佛是在汲取历史的智慧和勇气，牵连从昨天走到今天的历史逻辑。讲述改革开放新时期的历史，常常要从这样的场面开始。1976年10月，欢天喜地的锣鼓声从首都北京敲到了全国各地，整个中国被喜庆和狂欢的氛围所笼罩。华国锋和叶剑英等同志代表中央政治局执行党和人民的意志，采取断然措施，一举粉碎了四人帮，挽救了党，挽救了社会主义事业。10年的文化大革命结束了，一场浩劫终于过去。一位参加过当年庆祝游行的亲历者，多年后仍然保持了这样的记忆。那一天呢，我和剧院的同志们一起参加了游行，等到回来的时候啊，发现食堂已经准备好了饭菜，还备了酒。那一天后来知道好多单位都准备了酒，我这个人啊平时不喝酒，可那一天很多和我一样不喝酒的人也都举起了酒杯，心里高兴啊。那天我就即兴着借着酒劲儿说了几句诗，大家听了都说好，这诗写得好，把它编成歌词吧。于是呢，我就连夜整理了一下，把它写成了歌词，寄给了施光南，请他谱曲。曲作者施光南久积于心的激情喷薄而出，吐出心中的旋律。今天那唱一声离酒，明日啊，这首起名祝酒歌的歌曲很快流行开来，
成为难忘的时代旋律。为了实现四个现代化，愿洒热血和汗水，歌词表达出了当时人们共同的心声。实现现代化是那个年代最动人的旋律，既澎湃着时代的精神，更浓缩着历史的情怀，是100多年来中国人民最热切的期盼，是几代人奋斗牺牲的不懈追求。1949年，在以毛泽东同志为代表的中国共产党的领导下，中国人民经过28年艰苦卓绝的奋斗，取得了新民主主义革命的胜利，建立了新中国，实现了民族的独立和人民的解放。从此，中国的现代化道路有了一个崭新的历史起点。1954年，新中国第一部宪法诞生。1956年，社会主义基本制度确立，从而为当代中国一切发展进步奠定了根本的政治前提和制度基础。基本建立起来的独立的、比较完整的工业体系和国民经济体系，为中国的工业化奠定了初步的基础。那时建设的重点企业，有些至今仍在国民经济中发挥着重要作用。以两弹一星为代表的科技进步，更显示了中国社会主义制度集中力量办大事的优越性。Abstention 17, dead resolution adopted. 恢复在联合国的合法席位，打开了中美关系的大门，中国的国际环境进一步改善，为现代化建设创造了有利的外部条件。为了建设适合中国国情的社会主义，走出一条中国式的现代化道路，以毛泽东同志为核心的党的第一代中央领导集体进行了不懈的探索。1956年4月，毛泽东同志做了《论十大关系》的重要讲话。1957年2月，他又做了《关于正确处理人民内部矛盾的问题》的重要讲话。西子湖畔的丁家山，有这样一方幽静的空间。1959年冬天，毛泽东来到这里，组织了一个读书小组，专门研究一本苏联的著作。这就是毛泽东当年阅读过的苏联政治经济学教科书。在一次读书小组的讨论会上，毛泽东拍着这本书，语重心长地说，我们都要认真地读一读，深入进去，边读边译，想一想我们自己身边的事情。毛泽东他所说的身边事情当然是中国的事情，读了嘛，他发表了很多意见，甚至还有批注，总是大概有10万字。这应当说是毛泽东对政治经济学研究这个最重要的一个成果，最重要的成果，里头有很重要的理论，重要的思想。带着对中国前途的思考，毛泽东在读书小组度过了自己的66岁生日。第二年早春时节，
毛泽东的专列又出发了。改革开放初期，邓小平就曾经讲过，他说我们现在今天呢，还是把毛泽东已经提出但是没有做的事情做起来，是吧，把他反对错了的改正过来，把他没有做好的我们把它没做的我们把它做起来，今后一个相当长的时期就做这件事啊。当然我们要有发展，而且还要继续发展，所以邓小平这几句话呢就很好的揭示了改革开放和毛泽东那一代人探索中国社会主义道路的一种意识联系。毛泽东那一代人的探索为中国的现代化建设事业积累了宝贵的经验，然而在中国这样一个贫穷落后的国家进行现代化建设并非易事，探索一条前无古人的发展道路注定不会是一帆风顺。随着国内外形势的变化，在以阶级斗争为纲的错误理论指导下，毛泽东发动和领导了文化大革命运动。这场运动一搞就是十年，整个国家陷入混乱当中，现代化的事业遭受了严重挫折。文革开始了以后，67年、68年、69年，生产一个劲下降。宋理70年来直接来抓，这生产好像上来了一点儿。1973年底，四人帮批林、批空、批周公，这一下子1974年生产又下去了。1975年，小平同志来抓这个国务院的工作，这个生产又上去了。1976年，批邓反击又穷反安丰，生产又下去了。所以这十年，三起三落呀。重庆炼钢厂由两台清朝末年从英国引进的蒸汽式轧钢机。1978年，一位日本记者访问重庆炼钢厂时，惊奇地发现这两台100多年前生产的设备居然还在使用。日本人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还以为标签的年代写错了。1966年到1976年这十年的文化大革命，是一场给我们党、给我们国家、给全国各族人民带来严重灾难的一场内乱。在广大的农村，温饱问题仍然困扰着无数农民。文化大革命结束了，人们渴望告别过去，迎来新的变化。然而告别过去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历史巨轮在惯性驱使下继续在过去的轨道上运行着。1977年2月7日，那个年代意识形态领域最有影响的《两报》一刊发表了一篇社论，叫做《学好文件，抓住纲》。社论提出，凡是毛主席做出的决策，我们都坚决拥护；凡是毛主席的指示，我们都始终不渝地遵循。这句话后来被称为“两个凡是”。怎样才能打破旧的思想束缚，走出文化大革命的阴影，找到一条发展的新路呢？
1975年，邓小平在文化大革命的艰难岁月里，大刀阔斧地主持整顿，给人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人们再次把希望的目光投向了这位久经考验的革命家。1977年3月，在中共中央工作会议上，陈云、王震等老一辈革命家提出让邓小平重新参加党中央的领导工作。尽管他们的提议被从简报中删去，但这一消息却不胫而走，引起强烈反响。中国共产党第十届中央委员会几个月后，党的十届三中全会决定恢复邓小平党中央副主席、中央军委副主席、国务院副总理、中国人民解放军总参谋长等职务。在政坛沉寂已久的邓小平出现在一场足球赛的看台上。这一刻，欢呼的人们或许已经意识到，以后的岁月，中国的命运将和这位容光焕发的老人紧紧连在一起。人民的意愿是历史前进的根本动力。人们期待着邓小平的复出能给中国带来新的变化。而此时的邓小平和他的战友们则冷静地思考和寻找着拨乱反正的突破口。文化大革命期间，世界范围内新技术革命蓬勃展开，科技发展一日千里。同发达国家相比，中国的科学技术与教育大大落后了。当时美国有科研人员120万，苏联有90万，中国只有20多万，而且出现了严重的人才断层。科教领域是文化大革命的重灾区，对于中国的科技教育现状，邓小平十分忧心。1977年5月，那个时候他还没有恢复工作，就对中央的两位同志说，日本人从明治维新就开始注意科技，注意教育，花了很大气力，那中国要实现现代化，关键是科学技术要能上去，发展科学技术不抓教育不行，靠空讲不能实现现代化，必须有知识，有人才。邓小平决定从科技教育入手，推动拨乱反正的展开。1977年8月4日，邓小平主持召开了科学和教育工作座谈会。在会上，一批学者强烈要求中央下决心恢复高考。我讲了以后呢，小平同志就说这个高等学校恢复高考呢，当然是必要的。但是今年恐怕来不及了吧，这样一个情况。他说了这个之后呢，我们就说今年还来得及，啊，说是今年虽然第一招生会议开过了，但是呢还没有正式开始招生，所以呢只要下决心了还来得及，啊，我们也说了，你假如说是一年能够早一点纠正过来了，就是个关心的几十万人的问题，啊，这样一个情况。那个时候我记得刘锡尧就坐在小平同志边上，当时小平同志呢是考虑啊，今年是不是来不及了，我假如推迟开学呢，今年来也还可以。小平同志听了这话，好，那就决定就从今年恢复，他当时就破败了。邓小平一锤定音，中断11年的高校招生制度得以恢复。由于新的招生制度10月才被批准，1977年的高等学校招生工作推迟到第4季度进行。
新生于1978年2月前后入学。1978年春天，全国有27万新生步入了大学校园。这一政策改变了整整一代人的命运，改变了整个国家的价值取向和社会风尚。被耽误的一代人圆了自己的大学梦，青春、热血、责任和希望在他们心中激荡，团结起来振兴中华，成为当时学子们的共同心声。给这些学子们带来人生春天的是一位70多岁的老人。30年后的今天，这些以民族兴亡为己任的莘莘学子已经成长为国家和社会的中坚。30年过去，现在回想起来，我认为当时恢复高考是中国历史转变的第一声春雷。它不仅改变了我一个人的命运，也改变了当时千千万万知识青年的命运。现在看起来，没有任何一个事件能像当时就恢复高考这样，具有社会变革和历史转折的这种象征性意义。当人们以各种形式表达美好生活愿望的时候，善于把握时代脉搏的邓小平有着更深的思考。要改变中国的现状，必须把人们的思想从过去左的教条框框里解放出来。1977年11月18日，根据邓小平的谈话精神，人民日报发表长篇文章，旗帜鲜明地肯定了知识分子是革命力量而不是革命对象。知识分子的形象由此发生变化。1978年1月，人民文学发表了一篇报告文学《哥德巴赫猜想》。此前默默无闻的数学家陈景润因此成为了全中国最为轰动的新闻人物。人们从他的奋斗和追求中捡拾起失落太久的理想，感受到知识的力量，感受到知识分子的可敬和可爱。这一年的3月，全国科学大会在北京召开。人们从各种媒体中又看到了这些熟悉而陌生的面孔。科学与生产的关系越来越密切了，科学技术作为生产力越来越显示出巨大的作用。在社会主义社会里，工人阶级自己培养的脑力劳动者已经是无产阶级自己的一部分。这段对于知识分子的公正评价激起了与会代表的强烈共鸣。一听说科学大会可以来参加了，到这北京来参加那会，你想再听见小平同志那样讲话，他心里头能不受感动吗？那离科学太远了，今天一天啊忽然间有个机会回来了，那说老实话，我跟你说真是，但这不真是现在想起来都有点叫热泪盈眶吧。1978年3月召开的那一次啊全国科学大会，对当时的全国人民来说，特别对于科技界知识界来说，把科学技术和生产力联系起来，这的确是一次巨大的思想解放。以后不久，小平同志又加了一句说不仅科学技术不仅仅是生产力，而且是第一生产力。我们实现现代化，我们要搞现代化，首先要把科学技术现代化搞起来。欢聚一堂的科学家们切切实实地体会到春天来了。
与此同时，文学艺术领域也开始复苏。这些久违的艺术作品仿佛一朵朵重放的鲜花，进一步唤起了人们对美好事物的向往，对思想解放的渴望。短篇小说《班主任》《伤痕》等一批作品展示了文化大革命烙在人们心里的创伤，引起了强烈的社会反响。从触摸伤痕到反思历史，文学创作感应着思想解放的脉搏，人们透过文学来感悟时代，是在用特殊的方式与过去告别。要彻底告别过去，还必须从根本上把人们的思想从左的理论框框里解放出来。1978年5月10日，中央党校内部刊物《理论动态》发表了经胡耀邦修改的文章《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5月11日，《光明日报》以特约评论员名义发表，新华社向全国转发。12日，《人民日报》《解放军报》同时转载。这篇5000多字的文章锋芒直指两个凡是：审查世界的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就是审查唯物主义；再是审查世界第一，就是审查实事求是。那么他的目的呢，就是要求人们用实事求是的观点来对待文化大革命，用实际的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来重新认识文化大革命。所以这就为拨乱反正提供了思想武器。这篇理论文章一经发表，迅速在全国引起了一场轰轰烈烈的关于真理标准问题的大讨论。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是一个哲学命题。为什么对这么一个最基本的、最普通的哲学命题进行讨论，而且还石破天惊地引发了一场思想解放运动，实际上是为了推动政治路线和组织路线的拨乱反正，是为了把全党、全民族的意志和力量凝聚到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上来。争论不断升温，引起邓小平的高度关注。6月2日，他在全军政治工作会议上指出，有一些同志天天讲毛泽东思想，却往往忘记抛弃甚至反对毛泽东同志的实事求是、一切从实际出发的观点，使我们的思想来个大解放，这确实是一个十分严重的任务。此后他又多次指出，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是马克思主义的驳不倒，不要再下禁令设禁区了。1978年9月，争论最激烈的时候，邓小平开始了著名的东北之行。他先后到了本溪、大庆、哈尔滨、长春、沈阳。一路上他动情地说，我们太穷了，太落后了，老是说对不起人民，
我们一定要根据现在的有利条件加速发展生产力，使人民的物质生活好一些，使人民的文化生活精神面貌好一些。邓小平希望全党的工作重点能尽快转移到经济建设上来。为了实现这个转变，东北之行他谈的最多的是解放思想问题。就他这一次就是到处点火，一路上讲解放思想，实事求是。他强调呢，就是思想僵化就不可能搞现代化建设。他认为呢，实事求是很不简单，它不是一个小问题，而是一个至关重要的大问题。他说呢，所谓理论要通过实践来检验，这样的问题还要引起争论，可见思想僵化。与此同时，陈云、叶剑英、李先念等老一辈革命家也纷纷发表谈话、文章，或通过其他形式旗帜鲜明地支持真理标准问题的讨论，提出两个凡是不符合马克思主义，应当恢复党的实事求是的优良传统。真理标准问题的大讨论由此迅速走向深入，到1978年底，全国各省市自治区的主要领导和部队各大单位的主要负责人都先后通过报纸公开表明了支持真理标准问题讨论的立场和态度。1978年6月，中央电视台第一次通过卫星录播了第11届世界杯决赛实况。漫天的雪片鼓励着阿根廷人继续进攻。通过小小的足球，人们开始放眼全球，人们第一次实时地感受到了世界性的竞争，看到了世界的脚步。1978年，世界也开始感受中国的脚步。这一年，中国政府派出了好几个代表团赴国外访问和考察。国务院副总理古穆率领的中国政府代表团在一个多月的时间里，先后访问了法国、瑞士、德国等5个国家，参观了众多的工厂、矿山、港口。这个代表团后来被称为中国向西方开放的先遣队。西欧的高速公路给代表团留下了深刻的印象，像这样30多米宽、车速在80、100公里以上的高速公路，当时的中国连1公里都没有。将目光投向世界的中国人感受到了前所未有的震撼和冲击。那个时候，我们就是管经济工作的，看看国际的形势，看看我们自己的历史，觉得我们不发展的快一点呢不行。从这年9月起，邓小平开始频繁的出国访问。2个多月内，他访问了日本、泰国、马来西亚、新加坡等6个亚洲国家，对中国周边一些国家经济开始起飞的情况有了亲身的感受。这是一幕中国人再熟悉不过的情景。邓小平乘坐的是时速210公里的日本新干线高速列车。怎么样，这个乘新干线你会有什么想法？就感觉到快。早いと思います。就吹人跑的意思。追かけられて走ってるような気がします。我们现在更合适。我们现在正合适这样子。在神奈川的一家汽车制造厂，邓小平了解到这里的劳动生产率居然比当时的一汽高出几十倍。他感慨地说，我知道什么是现代化了。后来他解释说，什么叫现代化，
五十年代一个样，六十年代不一样了，七十年代就更不一样了。世界已经不一样了，中国应该怎么办？1978年11月10日，中央工作会议在北京开幕。会前，根据邓小平的建议，会议先用3天的时间讨论1979年把全党工作重点转移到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上来的问题。这次会议本来是为党的11届三中全会做准备的一个例行会议，主要议题是讨论经济问题，但是一个看似意外的发言却改变了会议的方向。当时报告农业秀带在农业的问题，第二天就没人听了，就给他们这几位老人都批掉了，报告没讲完就给群同志轰下台了。原来呢，这个会议就是由定干部就办呢，同流农业问题决议啊什么，成员一讲以后呢，就像思想路线问题、政治路线问题，啊，平凡冤家错案这个问题上来了。一时激起千层浪，陈云要求平反冤假错案，纠正文化大革命错误的建议，引起强烈反响。那么你不平反这些冤假错案，不把它这个纠正过来，人心不顺，你就达不到安定团结的目的，因此你就没有办法来搞经济建设。历史转折的来临，有时看似不经意，其实背后已经承受了蓄势已久的推力。经过真理标准问题的讨论，人们越来越清楚地认识到，必须彻底否定文化大革命，否则中国就没有出路。不真正解放思想，就不可能实现工作中心的转移。原定半个月的会议一直开了36天，在激烈的争论中，一些曾被视为禁区的问题，一些最敏感的话题摆上了桌面。会场内惊雷阵阵，会场外也并不平静。一名叫宗福仙的上海普通工人创作的话剧《于无声处》正在上演。你儿子是罪大恶极的现行反革命犯，外面逮捕他的人已经来了。话剧讲述了1976年一名到天安门广场悼念周总理的青年遭到四人帮通缉的故事，表达了人民群众对于文化大革命的痛恨和对两个凡事的蔑视。跟9年前一样错了，必要的时候我也会化作匕首的。要自己去看地底下，党心民心不可侮，于无声处听惊雷。11月14日，参加中央工作会议的210多名代表也集中观看了这出话剧。当天，北京市委宣布为天安门事件平反。中央工作会议就要结束了，对这次会议应该做怎样的总结？应该怎样引导人们面对未来呢？这是会议结束20多年后才被人们偶然发现的邓小平的一个讲话提纲，3张16开的白纸，400字左右，邓小平亲笔写下了提纲。看来这次讲话在邓小平心中有着非同寻常的分量。今天我主要讲一个问题，就是解放思想
拍动脑筋，实事求是，团结一致，向前看。只有思想解放了，我们才能正确地以马列主义、毛泽东思想为指导，解决过去遗留的问题，解决新出现的一系列问题。一个党、一个国家、一个民族，如果一切从本本出发，思想僵化、迷信盛行，那它就不能前进，它的生机就停滞了，就要亡党亡国。如果现在再不实行改革，我们的现代化事业和社会主义事业就会被葬送。邓小平的这篇讲话题为《解放思想，实事求是，团结一致向前看》，实际上成为随后召开的中国共产党十一届三中全会的主题报告。1978年12月18日，本来只是一个平平常常的日子，但在中国历史上却留下了重重的一笔。这一天，党的十一届三中全会在北京召开了。与持续了36天的中央工作会议相比，这次会议只开了5天，顺利的令人吃惊，仿佛瓜熟蒂落。党的十一届三中全会冲破长期左的错误的严重束缚，高度评价了关于真理标准问题的讨论，停止使用以阶级斗争为纲这个不适用于社会主义社会的口号，果断做出把党和国家的工作重点转移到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上来和实行改革开放的战略决策，重新确立了马克思主义的思想路线、政治路线和组织路线。全会恢复了党的民主集中制的优良传统，审查解决了历史上遗留的一批重大问题和一些重要领导人的功过是非问题。这次会议决定在党的生活和国家政治生活中加强民主，加强党的领导机构和成立中央纪律检查委员会。会议增选陈云同志为中共中央副主席，选举他为中央纪律检查委员会第一书记。这次会后实际上形成了以邓小平同志为核心的党的第二代中央领导集体。十一届三中全会啊，是新中国成立以来我们党历史上具有深远意义的伟大转折，党在思想、政治、组织领域的全面拨乱反正是从这次全会开始的。伟大的社会主义改革开放是由这次全会揭开序幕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的道路是以这次全会为起点开辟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理论体系是在这次全会前后开始逐步形成和发展起来的。十一届三中全会啊，是一个光辉的标志，我国呢从此进入了改革开放的历史新时期。历史常常在曲折中寻找方向，经过失误开辟新的道路。文化大革命给我们带来了一场灾难，但也正是在对文化大革命的反思中，为中国的历史转折、为我们的改革开放做了充分的思想准备。善于总结经验的中国共产党人就这样把曲折当作财富，在反思中抓住了机遇，确立了未来的方向。
1978年12月22日，白雪消融，空气新鲜。参加11届三中全会的人们都是那么的严肃和认真，因为他们知道在做出了重大的抉择之后，中国的未来依然任重而道远。30年过去了，镜头中的这些人今天大多已离开了我们，但历史将永远记住，正是他们和人民群众一道，推动和实现了这次伟大的历史转折，开启了一个崭新的时代。